胖虎竟然当上兽医了，落到他手上的小动物可算是完蛋了。那天胖虎兴冲冲地去喂狗，却发现小狗无精打采的，看着像是病了。胖虎紧张的要命，只能把狗狗送去了医院。幸好兽医足够给力，很快就给狗狗治好了。从此之后，成为一名兽医就成了胖虎的毕生梦想，他也想要救助需要帮助的动物们呀。然而胖虎一旦有了梦想，小伙伴们就遭殃了，大家全都要来帮他寻找生病或者受伤的动物。大熊和小夫瞬间笑不出来了，这要到哪里去找？小夫才不敢随便把自家的小猫带去给胖虎治，指不定他会做出什么事情来呢，可不能冒这个险。可是要是什么都不带去的话，被绑上手术台的就可能是他俩了，光是想想就恐怖啊。回家之后，大熊还是闷闷不乐，看到蓝胖子他突然就有了灵感，蓝胖子也是猫啊，那就把他带去给胖虎治疗吧。于是蓝胖子就这么莫名其妙地趴在了诊疗台上，胖虎拿出锤子和锯子笑得一脸阴森，把他吓得只想当场逃跑。一阵反抗过后，蓝胖子这才明白，原来胖虎是想当兽医，不是想把他大卸八块。胖虎一脸认真地说自己想要救助全世界的动物。蓝胖子看他难得认真一次，于是拿出了医生手提箱和动物与耳机，手提箱里的东西能够治好任何疾病和伤口，这个耳机可以听到动物的心声，简直就是兽医的神级装备啊。此时小夫家的猫正好逃出了门，小夫追着他一路跑出来，然后就撞上了出门寻找目标的胖虎。小夫和猫咪都吓得发抖，但是现在胖虎已经不是原来的胖虎了。看到猫咪一直在发抖，胖虎急忙让大熊戴上耳机听听他想说什么。猫咪表示感觉自己现在要昏过去了，胖虎赶紧让蓝胖子准备手术，这下算是彻底把猫咪给吓晕了。小夫也是一不小心就说了实话，猫咪现在肯定很害怕吧，那个鹰吃大猩猩要给你做手术，肯定是一顿乱来，你可一定要挺住啊。胖虎把小夫暴打一顿，小猫也重新醒了过来，努力保护主人。胖虎一看猫咪这样，觉得他的病也好了，感觉自己棒棒的。然而现在更需要医生的人明明是小夫吧。之后胖虎又到了静香家，想要给他家的鹦鹉小皮看看病，这下就连静香都被吓得学会说谎了，正准备说小皮刚才逃出去了，结果小皮就这么水灵灵的飞了出来。胖虎又是一开口就要给小皮做手术，但是大熊突然大喊他在外面听见有动物在呼救，急忙把胖虎给骗了出去，这才算是救了小皮一条命。为了忽悠胖虎，大熊只能随手指了路边的一只黑猫，说是他在喊救命。黑猫现在的烦恼就是希望这扇窗户再打开一点。胖虎立马做出了诊断，那就是让大熊趴下当椅子，蓝胖子踩上去帮黑猫把窗户打开，结果小猫一下就跳进人家厨房，抢走了他们家做饭用的鱼。大熊和蓝胖子也算是好心办坏事了呀。然后他们又到了一个男同学家里，他家的宠物竟然是一条蛇，蛇被放在冰箱里，生命体征正在急速下降，大熊竟然用毯子把它裹起来，又用火炉帮它提升体温。不久后，这条蛇竟然真的活了过来，男同学也很感谢胖虎等人的帮助。之后胖虎更是做起了专业手术，一边忙活还要大熊在一旁给他擦汗，架势摆得很专业，但其实就是给乌龟刷壳而已。一番忙碌过后，乌龟也被刷得闪闪发光，不过他们每次去帮助动物都是大熊和蓝胖子在做事，胖虎只负责下命令，顺便记住了治疗过的每一个动物的名字。突然间他们面前出现了一只老鼠，蓝胖子瞬间花容失色被吓晕过去，胖虎赶紧让大熊去确认蓝胖子这只狸猫的生命体征，蓝胖子直接被气醒了，你说谁是狸猫？胖虎当兽医竟然当上瘾了，大熊和蓝胖子却累得够呛，后悔把道具借给了他。回家路上，他们突然听见胖虎家传来了求救声，原来又是他家的狗狗出问题了。蓝胖子正要拿出手提箱给他治病，胖虎却看出狗狗并不是需要治疗，而是需要有人带他出去玩，他只是因为被胖虎丢在一旁所以感到寂寞了，只要胖虎陪他玩，他立马就精神焕发了。到了新的一天，胖虎突然就放弃了他当兽医的梦想，因为比起治病，他更想用歌声来治愈动物们。哎，其实这才是在谋杀动物吧。